路长潮的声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秦皇岛，思密达。Welcome to 秦皇岛。这有个傻子，不要理他。让你们看看吧，听听大海的声音，其实什么也都看不清。秦皇岛快要下雨啦，因为好大的风。你们想我了没有啊？啊！你看，欢迎来到秦皇岛，还是能看清的。美丽的大都市。啊，我今天吧，我和小西还有小米米来到了秦皇岛的海边，来吹吹海风，会清醒得多。结果我也没清醒，哎，我要吧，更困了是吗？没有，我觉得我更缺爱了，要在今年7月25之前找个男朋友，然后吧，嘿嘿嘿，不告诉你们。咋了？想知道答案吗？他说那个什么，什么北京，是北方国际不是政治名城，秦皇岛20度，上海世界都市，秦皇岛20度，三亚国际旅游胜地，秦皇岛20度，好吧。秦皇岛这座城市吧，真的挺美的，但是我觉得我给它带来了灾难，你们知道吗？我来了以后就30好几度，太阳特别大。我在秦皇岛3年没碰到过，是吧？是吧？是吧？而且昨天晚上居然断电，断电有木有啊？你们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来了，电力太强。哎，欢迎大家来秦皇岛玩，真的挺不错的，海风特别凉快，我就没见过这么凉快的。现在起大风了，因为要下雷阵雨了。啊，好多沙子在飘，我的眼睛好痛。好了好了好了，先不跟大家扯了，先这样吧。我爱你们。墨镜在哪儿？啊，好的好的，没丢，拜拜。